这道这个绿豆糕呢，这其实在我们日常生活当中呢，经常在使用。大家知道，这个一到入夏以来呢，人们家喻户晓都在熬绿豆汤，可想而知呢，它的功效具有清热、生津、除烦的一个作用，是我们家中必不可少的一个食用的方法。那么在这个绿豆糕当中呢，我们又加入了这个甘草，它能够润肺啊、止渴。所以呢，我们食用这个绿豆糕呢，可以不仅仅能够消暑，啊，还能作为我们茶余饭后的一个甜品啊，丰富我们的这个生活。